会的前夫会打老婆？哇，这样怕莫提高骨哎，够可恶呢。所以玉慧，你这个婚是离了掉啦。这种查甫人，要哪有可能跟伊行一世人？啊，不过今麦问题是，这个前夫回来个玉慧高高低啊，他是做过非法事情的，是有暴力前科的，这样子玉慧不是太不安全了。对，所以哈，袂用给伊接近着玉慧，而且哈，也袂用给伊去面谈。啊，若无这趟哦，就袂受伤呀。但是问题是，那个杨文川有讲，如果玉慧不收留他的话，他就会把妹妹给带走。嘿，还是凭什么要把妹妹带走？因为他们离婚的时候，喵喵的监护权是判给男方。啊，阿当，那就先麻烦了。哎，所以我才在想说。是不是应该要搬到玉慧家？至少这样子，我还可以保护喵喵跟玉慧嘛。妈妈，你们觉得呢？哎，子良啊，我也不是超工要讲话杜林啊。我当初想的，是不是就是这种情形发生？而且比我想的更加复杂、更加困难。子良啊，我觉得你要搬去玉慧家的这件事情啊。还是要从长计议比较好。我担心你如果搬去的话，会激怒杨文川的。别惊，做你甲搬个玉慧大，你母阿你去。你存款，那你是在讲啥啦？啊，我咧讲啥你听无呀？我赞成啦。啊？子良，当一个男子汉，就要有肩膀有担当。你哦，就搬去因家大，负责保护玉慧母阿囝。妈妈支持你。妈，谢谢你。我没有想到你会支持我，我原本还在担心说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。妈，谢谢你。这下被长辈都笑到呢，烦恼搁在后边。是讲哦，恁这囡仔哦，就是拢先入为主啦。俺被长辈就感觉讲我袂同意啦。我感觉你无开放的人是无，只要有代志提出来参详，拢能好好啊讲嘛。妈妈一定会听恁的啊。啊，对不起啊。哎，